为什么看过《雍正王朝》的人都觉得这部剧值得刷第二遍，原因很简单，因为这部剧演技满满，很多人甚至评价说这一版的康熙像是从历史课本中走出来的一样，他既有身为帝王的杀伐决断，也有作为父亲的踌躇心酸。那么剧中关于康熙帝的呈现有哪些高光场面？康熙晚年黄河泛滥，户部竟拿不出赈灾银两，细查之下竟是被阿哥们和朝中大大小小的官员们给借去了。痛定思痛的康熙帝决定追缴户部欠款，然而借钱容易还钱难同样适用于清朝时期，大臣们个个捂着钱袋子不肯还，甚至跑到畅春园找康熙哭诉。这些个老臣都是追随康熙多年，也都曾为江山社稷出过力，所以该如何处理对康熙来说是个不小的难题。如果康熙说得轻了，那么他们对追讨欠款必定蒙混过关，如果康熙说得重了，又不免落下薄情寡义的名声。要知道晚年的康熙对身后名看得很重，那么剧中康熙又是如何表现的呢？他先是让尚书房三位大臣退下，随后让李德全带领侍卫们下去休息。李德全这时候面露难色，皇上身边怎能没有人伺候呢？有什么事儿，他们就不能伺候朕了？老臣们立刻拍起了胸脯，奴才能够伺候皇上。这时的康熙欣慰地笑了，笑得很开心也很得意。你看康熙仅仅用一句话就让刚才还在哭闹的大臣瞬间就已经从心底跟皇上一条心了，你说这钱他们还能不还吗？然后康熙拉大臣们在草坪上席地而坐，从让侍卫退下再到现在和老臣们打成一片，康熙一下子就营造出了唠家常的对话环境，这里没有君臣，大家都是同僚。随后康熙正式进入了谈话主题，出鳌拜，平三藩，平葛尔丹，收复台湾，和俄国老毛子干，大伙从来没怕过，朕也是从来不知道什么叫怕。康熙轻描淡写地带过了自己一生面对的挑战，也不忘给老臣们之前的表现给予肯定。见大臣们有了共情，康熙慢慢步入正题。前不久黄河决堤，数百万灾民流离失所，朝廷拿不出钱来赈灾，没有住的灾民可以睡在棚子里，可是没有吃的他们就会铤而走险。古往今来为什么那么多人会起来造反呢？没有吃的他才造反，没有生路他才造反。我们注意康熙的措辞，他同大臣们的对话中从头到尾就没有提还钱这两个字，他既没有引经据典，也没有咬文嚼字，而是用通俗易懂的道理直截了当指出了国库亏空的巨大危害。这时的大臣们惭愧不已，哭的是东倒西歪，纷纷表示就算当家产也要还款。然而这时巨大的翻转便出现了，康熙竟提出要拿大内提给的银子帮老臣们还款。由此可见整场对话康熙绕了这么大一个圈子，就是为了让老臣们意识到自己的错误，等老臣们主动站出来要还款的时候再提出帮他们还款，这就显得水平相当高了，一下子就拉拢了一众人心。试想如果一开始当老臣来哭闹时康熙就直接表态帮他们还款，那么还能达到这样的效果吗？追比欠款对于老臣康熙处理的游刃有余，那么对于太子年迈的康熙又是如何处理的呢？太子作为最大欠户竟然听信身边人的谗言选择卖官还债，这件事马上被老八得知，老八派回去领着太子批示的外放官员去向皇上引荐，这是清朝时期外放官员必走的流程。这天在畅春园值班的是太子的死对头大阿哥，很明显老八这是挑准了日子来的，回去说这是太子点名放的去，并强调这些人太子连面都没见过。就这样老八拐着弯的把消息透露给了老大，大阿哥自然喜上眉梢，马上引他们去见康熙。几个外放的官员在康熙的简单询问下立刻露出了马脚，康熙马上质问大阿哥，太子和这六个人什么关系？大阿哥随即递出了刀子，太子连这六个人的面都没见过。什么？为何康熙如此震怒呢？一开始询问太子和这六个人的关系，其实康熙是寄最后一点希望于太子，如果太子认识他们亦或和他们有关系，那还可以说太子任人唯亲，或是说收买人心培植自己亲信，这勉强还算是个理由。但大阿哥的回答彻底让康熙死心了，不认识他们就说明太子单纯是为了一点钱，就开始了无底线的卖官。对于一个皇太子来说，用这么低级的手段捞钱简直 low 到了极点，所以康熙才会如此愤怒。但是康熙马上意识到自己刚才失态了，因为太子即使犯了错，只要自己没有做好拿掉太子名位的准备，就不能在别的皇子面前表现出对太子的不满。特别是大阿哥早就觊觎太子之位，如果被他窥见自己有意处之心，必定会兴风作浪。
于是接下来几个镜头，康熙面色逐渐缓和，甚至背过身去低下头，为的就是不让大阿哥看到他的表情。随即康熙吩咐大阿哥跪安吧，待大阿哥走后，康熙才转而命李德全传唤太子。当太子到来后，康熙并未询问卖官之事，反而以老实当街鞭打田文静，老臣哭诉唱春园切入了话题。然而太子却直言造成今天这个局面，只怪四弟做事太操切。太子说这话的时候，康熙的表情已经相当难看了。太子的回答显然离题太远，他既没有自我批评，也丝毫没有批评拒绝还款的官员们，反而指责起了奋力办差的四阿哥胤禛。康熙自知规劝无用，索性随口敷衍起来。按说当康熙得知太子卖官欲绝后，理应大发雷霆，然而从太子进门到谈话结束，康熙帝的话语为什么全程看不出一丝愤怒？答案就是他要悄然探查太子对追缴欠款的真实态度。康熙晚年立志腐败积弊如山，他希望未来的继位人是一个通达英勇的人。所谓通达，就是了解官场的腐败和弊病，所谓英勇，就是坚持原则，敢于同腐败势力做斗争。而太子表现的竟是另一种通达英勇，他通晓官场的腐败，却英勇地带头腐败，这种行为让康熙极其失望和反感。这就是我大清将来的皇帝吗？身为皇帝，对于老臣他可以游刃有余，但作为父亲，他对自己的儿子却力不从心。相同的事情，不同的身份，焦老爷子把两个角色拿捏得可谓恰到好处。剧中还有一处细节可以验证这一点。康熙晚年西北发生叛乱，康熙派传尔丹前去平叛，然而个把月过去了，却迟迟等不到胜利的消息。为了缓解朝中大臣的焦虑，年迈的康熙请大家来看戏，他让李德全把写着曲目的牌子翻过去，随即抽了一签，康熙抽到的戏是时空斩。当台上的诸葛亮闪亮登场，台下的四爷估计心里在嘀咕，这个诸葛亮可没我演得好。这部经典戏剧里耳熟能详的桥段就是城外乱纷纷，军旗招展，空翻印，却原来是司马发来的兵。而此时康熙帝恰巧坐在二楼观戏，然后李德全急急忙忙送来了鸡毛信，打开一看，竟然是西北兵败的消息，这两点恰恰对照了。诸葛亮坐在城楼上得知马谡失街亭的情景，相信这段康熙看戏的剧情大家都很熟悉。那么剧中对于年迈的康熙又是如何呈现的呢？开场前大家对于西北战事肯定是焦虑万分，但作为皇帝康熙却没有露出半点痕迹。这个时候他入场飞快惬意至极，为的就是调动大家的情绪。选戏的时候老爷子指尖跳转，但当得知抽中的是时空斩时，康熙眼神里有一秒的迟疑，不过很快就稍纵即逝，因为大家都在看他。康熙毕竟是快70的老人，精力有所不济，所以漫长的戏剧让他渐渐犯困。只不过高潮过于吸引人，他又振作精神进入愉悦状态。当李德全拿着鸡毛信面色凝重走过来时，老皇帝敏锐的嗅觉立时捕捉到有问题，他夺过信件就要看个究竟。看到兵败，他先是生气传尔丹轻敌冒进，进而又从信中觉察出一丝隐情，再联想兵败和征储有关，康熙帝的表情从愤怒变成了忧虑，遂匆匆离场。整场戏不过3分钟，而年迈康熙的情绪转换却是行云流水。剧中像这样的情形其实不胜枚举，当你揣摩他的每一处细节，几乎全都是自然发生的，没有任何演绎的痕迹。这大概就是为什么前20集让观众如此痴迷。康熙9岁继位，除鳌拜、平吴三桂、缴割尔丹、收台湾，康熙帝前半生都在践行自己的座右铭：朕一生自信，自信人生100年，会当纵横9万里。然而时光如手里的念珠流转，年迈的康熙不得不开始考量皇权的交接班。康熙正是以这样的故事背景映入了我们的眼线，立志腐败。康熙不但无心整顿，还要拉拢人心，权臣捣乱。为了不触及基本盘，康熙还不得不进行权力交换，征储的儿子们个个精明，康熙又不得不时刻掌握平衡。这个时段的康熙全程权势了，身为帝王看似风光的背后却是无尽的哀愁。孤家寡人啊，孤家寡人。